你有没有见过不用插瓶子就能触发音效的 Blu 的腰带，并且呢十分便宜，只要80块钱。Hello， 观众们，大家好，我是木春。最近呢，收到很多后台私信，有小伙伴跟我说，最近出了一个这个原版音效的 Blu 的腰带，是有这个原版的变声音效，并且全新盒装，只要卖80多块钱。既然这么多人想看，那么废话不多说，我们就直接买过来了。一个这个一看就是国产的一个这个 Blu 的腰带，就是国产盗版的一个兔子腰带。这个包装呢，其实是沿用之前那个国产口叫音效的那个盒子啊，是没有任何的改动的。它这个盒子的话，基本上也是抄袭这个原版的 Blu 的腰带。盒子呢不大，我们就不看盒子了，直接来看这个内容物。首先呢是这个 Blu 的腰带的主体，一打开就有一股刺鼻的塑料味道，那种劣质塑料的味道。然后的话，它这个识别板后面不知道为什么有这么多的划痕。我买的是一个全新啊，它这个品控实在太差了。正面本来是一个银色的电镀漆的成型色，不知道为什么它这上面涂的是这个红黄相间的这个颜料啊，我也不知道为什么，就上的是这个颜色，我搞不懂。然后的话，后面这边依旧是采用这个纽扣电池的设计啊，这边是一个绝缘条，依旧是国产盗版劣质的这个尼龙绳带啊。OK， 我们来看这个配件啊，首先是一个这个透明啊，是用的透明橙色色的一个这个 Blu 的瓶子，没有贴纸。然后它里面没有识别机构，我没有明白为什么你要做成这么大的一个洞，明明里面是空的，你又不能这个联动。它这个呢，我估计啊，后面连这个识别条都没有，你插进去应该是不能联动的，或者说只有一个这个基础的联动吧，反正是不能识别瓶子的，一个这个普通的兔子的瓶子。然后接下去是这个仿坦克配色的这个瓶子啊，还是这个 Blu 原本的这个模具，然后它做了一个这个坦克配色的瓶子。依旧是一模一样的。接下去呢是吸尘器配色的这个兔子瓶，有一说一啊，你这个透明啊还做的蛮好看的，但是我估计是不能识别的。废话不多说，我们来看一下这个腰带啊，把绝缘条拔掉。首先我们插入这个 Rabbit 的瓶子，看一下能不能联动啊。OK 是没有反应的。然后我们插入这个坦克瓶，依旧是没有任何的反应啊，我估计只能靠转动了。不出所料啊，它这个是直接通过这个摇杆联动的。这个两个瓶子其实我估计你插不插都无所谓。它这个的话是先触发了一个 Rabbit 的音效，然后就不是触发啊，就直接等于是播放，然后是一个这个基础的变声音效，并没有收录这个坦克的音效啊。这。我大概明白了。它首先呢是放这个兔子瓶的音效，然后是这个变声音效，然后坦克瓶，然后这个必杀技的音效。这就蛮离谱的。不过呢，这个确实是原版的 Blu 的音效啊，国产现在是越来越猖狂了。A few moments later， 对比这个正版的 Blu 的腰带。最明显的就是上面用的是这个电镀银的涂装啊，下面应该是想还原那个腰带变身时候那种红蓝光相间时候那个光效吧，你就直接上了一个涂装啊，真有你的这个盗版，真有你的。我们来听一下这个正版 Blu 腰带的音效吧。正版啊，万代的这个音质虽然也好不到哪去，万代的喇叭也一般，但是总比你这个国产的要好。
OK， 我们再来听一下这个盗版的音效啊。虽然呢音质没那么好，但是啊，对比我上次拍那个国产的 Excedo， 这一次国产的音效是好了很多了。这一个定价80多块钱吧，最多就90块钱的一个东西啊，我之前看到最贵就卖89块钱。这个东西呢，虽然它确实是原版的音效，但是呢，我们真的不提倡盗版，加上它这个品控也不怎么样，它也是一个伪联动，它是不能联动的，只能像一个播放器一样放那个音效，而且它顺序是有问题的。我个人只能说，如果大家非要去买国产盗版，你千万不要买那个狗叫音的，你买这个起码还能听一个原版的音效。但是我们真的不支持盗版。好了，这一期视频呢差不多也要结束了，我呢还是比较宠粉的。这个 Build 的腰带啊，现在是卖的比较贵了，所以我们这一期我们抽一条，我那边库存应该还有一条 Build 的腰带，这一条呢是我自己玩的。本期视频点赞过1万，我们就抽一位粉丝送一条这个 DX 的 Build 的腰带。OK， 大家下次再见，拜拜啊！不要忘了一键3连啊，我都抽腰带了，记住啊，一键3连。